Hello，大家好。不好意思，上一节课活生生的给切断了，因为我又超时了。所以欢迎回来，《Rethink of Navigation Part Two》。上一节课我们基本上讲了那个 touch area，基本上分析了 mobile device。今天剩下的话就是把那些 tablet 和那个 two-in-one tablet 跟大家介绍一下，希望大家会喜欢。好了，我们现在 jump 到 tablet posture。就像我之前所说的，tablet 特别是大的 tablet，人们的默认使用是landscape，很少有人会竖着拿。竖着的话，我觉得5寸、7寸、8寸都是有人这么用的。可是9寸以上或者10寸的，像三星的产品，就很少有人会竖过来使用。那 tablet 因为比较大，你怎么都很难用一个手去完成，所以基本上都是两个手。然后最近我有注意一下自己的就是使用体验。当我用大的 tablet，特别是下面手托住的时候，我的大拇指的活动范围非常小，因为我手指就是那么短嘛。然后四只手指是按在背面的，就是托住的嘛。所以其实打字的时候其实挺困难的。最新的 iOS 8升级。8.3的时候，他把键盘放到这里了，就是偏中间的地方，然后你手可以挪上去打字。他把键盘一截二，然后如果这里是个登录界面的话，好，你就在这里打字，然后这里是 A B C D，然后这是另外的，然后 space 在这里，然后你可以想象一下，预见一下你的 touch screen 的范围基本上就是这里圆半径这样，这里是你可触及到的一个范围，然后。其实，当你两手都握住这个 tablet 的时候，使用的这个速度其实是明显下降的，就是打字也慢。然后你把它放在腿上，或者是有 case 的时候，反而比较快，因为你直接可以拿手点。但是当你双手托住的时候，限制性非常大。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就是在使用的时候多留一下心，看一下自己的一个手指的活动范围，这个是很有帮助的。然后还有这种，就是这上面的话，就是我刚才说，如果你有 case 的话，或者是你有一个就是 keyboard extended keyboard 的时候，你就是双手触摸，那这个就摸到所有地方了，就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问题。所以非常简单的可以理解，就是它的 easy 的范围就是这儿，中间 OK，上面 hard，这个是纵向的使用。然后我们再来 jump 到 two-in-one tablet。two-in-one 的话，其实比较多的产品基本上都是 Windows。其实 Windows 在我不知道它的市场份额有多大，我是最近才开始接触到 Windows tablet。这个做工是粗糙了一点啊，但是既然它有市场，那么也就是说用户会有设计需求，我们还是作为设计师还是要涉猎一下。当然，我觉得这个不是说特别的重要，因为我个人还是偏向 Android 和 iOS，多花点时间在那个上面。Windows 的话真的是太复杂了。那 Windows Tablet 的话，它其实前面有个键盘，就像我说的，你是个双手托住的时候，真的是蛮难使用的。然后有时候很 confuse，因为你想打字，上面又可以触摸，然后下面又可以打字，其实有时候来回搞，并没有那么快速的使用。然后。你要习惯，就是说你要花一点时间去习惯它的使用方式，因为它跟 iPad 跟其他 tablet 不一样。但是这个是可以 detach 的，也就是屏幕是可以拆开的，然后你也可以单独当成 tablet 用，然后加个键盘又是可以打字的，就是这样子。比较适合非设计人员吧，我觉得如果你是产品经理啊，或者是需要写很多邮件报告之类的话，这种应该是你所需求的产品。但是 anyway，我们在这边讲的是 posture 和那个 touch target 和 touch area。跟这个扯远了，每次都扯得有点出轨。那这里的 easy line 的话，这个 curve 比刚刚那个低一点，然后基本上大家可以看到 easy 的范围更小了，它就在两边，然后手指可以滚到的地方，其他地方都比较 hard。所以综上所述，我们回顾一下这两节课看的 device，教大家一个方法，如果你是左撇子的话，你只要把这个手机这个 reverse 一下，对称一下，你就可以看到它基本上会是这个样子。然后这边是 easy，所以如果用户有左撇子的话，你可以把这张图 flip 一下，然后 overlay 调一个 opacity，可以看一下哪一些是
比较 easy touch 的 area。然后基本上 tablet 和大一些的 two in one tablet，它们基本上都是对称的，所以这个也无所谓。主要是手机。这个图就是告诉你，在你设计流程的时候，我们今天当然讲的是 navigation 啊，当然你也可以延伸到整个设计的一个 flow。然后一个手可以操作完成的 flow 是最棒的。无法一个手操作完成的话，尽量趋向于一个手的使用快感。当然，你不可能强制所有的使用流程都用一个手完成，然后尽可能的把你所要的 button 和你所要你的用户跟这个 app 所要 interact 的一个互动安置在 easy 的 area，就是你如何安置你的 button，安置你的一个 action。如何安置你的青春啊？这个是胡说，就是这么一个道理，非常，我觉得非常好理解吧，对不对？这主要就是一个让你的使用流程更加 seamless 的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因为大多数人不会注意嘛，所以当你设计的时候能够注意到这些细节的时候，你就赢了。当然，这个可能偏 UX 一点，但是要记住，所有的 UI 和 UX designer 我们都是一起工作的，我们每一次都会在一起 review wireframe，然后 review。很多设计和概念。那当一个人把他的设计出来的时候，你可以就有你的 point 说：“哎，我知道这个按钮应该不要放在上面，放在下面更加好，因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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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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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你这样听起来在会议上就特别的刁，是不是？然后又有理有据又性感，一定会征服你的客户和你的同事的。所以还是一句话，你的设计还是要运用到实际的方面。现在不像以前，就是做设计，也许很难触摸到最后的一个结果。比如说我做印刷什么的，你必须就是做很多 sample，然后成本也是非常高的，然后才能达到一个最后的结果。现在的设计如果是 digital 的话，其实基本上都是触手可及的，就是你做假的 mockup 也可以，就是放在你的 device 上面，无论是你是Samsung Nexus，或者是任何安卓系统、iOS 系统，你都要放在你的 device 上面，无论是 mobile 还是 tablet，你都可以用一下。这个跟你放在电脑上制作的时候看的时候，特别是设计师，放在电脑上看和放在手机上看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你在设计的时候，你都是用 desktop 设计的嘛。然后当你放到手机上，这个过一遍的时候，你会发现有很多瑕疵，大到 flow，小到字体颜色、字体大小，从到底是 13 point、13 dp 还是 14 dp，都会有一些差别的。然后你这些小的细节捕捉好以后，再来回更改。那目前为止没有说什么特别好的工具让你就是来回的改，然后缩短这个更改的流程。但是你这样去做的这样一个 experience，我觉得是对我来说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帮助。特别是你有作品要给客户看的时候，特别是设计阶段的时候，你不要把你的笔记本打开，不要把你的 desktop 搬到客户面前给他看你设计的东西长得什么样子。其实这并没有什么卵用。我刚才是不是应该要逼掉？对，但是大家懂我的意思就行了。就是当你到客户的时候，那边去的时候，你就把你所有的设计都导到他们客户所需要、所要求的 device 上面，然后你就把这个 device hand over to him or her，然后让他自己把玩就可以了，让他感受一下、体验一下，然后他也会给你他的回复，因为他对他们的产品比你更了解，所以他使用过之后告诉你哪一些需要突出，哪一些需要淡化一些，对不对？这些都是很好的设计反馈。我们在这一页停留了太久了，所以接下来呢，我们来做一个小测试，是个 quiz。然后我觉得这非常容易啊，就是当我们现在假设说做一个非常小众的 two in one tablet 的时候，我们这个 navigation 要放在哪里？哎，其实好像我已经把答案告诉大家了，大家应该用膝盖就知道，如果是 two in one tablet 的话，应该把 navigation 放在哪里？肯定就是手触摸的那两个左右下角嘛。那我们假设一下，我们把这个 nav 放在这儿。那试想一下，之前我们如果说这个 original 的那个 nav 在手机界面上的话，是在最上面的话，然后当你这个是 responsive 的一个 web 嘛，当你 scale up 的时候，它这个 nav 从这儿，然后一直滚滚滚，界面越来越宽，越来越宽，然后啪就跳到下面来了。那这样就是一个非常出乎
意料又在情理之中的一个 UI 的设计，是不是？那我们回到刚才那个沃尔玛在之前的那个 Nav， 它还是传统的方式嘛？哎，我居然把主题顺利的拉回来，也是蛮了不起的。因为他们，大家注意点，他们还是一个网站，它并不是一个触摸式的。我们在这里把 Nav 移到这里，是因为触摸的手的范围在这里，这个是根据不同的依据来摆放它这个 Navigation 的。所以对设计师的建议就是说，大家可以根据不同新出来的一些不同的 device， 然后挑战一下新的摆放方式。然后这并不是为了好看啊，也不是纯粹为了挑战传统，而是真的是有科学依据的，对吧？今天这节课啊，三点。第一点 ，New Device Challenge Conventions， 也就是当你现在越来越多的新的那些智能 device 智能仪器，不同的 resolution 不同的尺寸不同的比例出来之后呢，我们是需要挑战设计的，也就是颠覆传统设计，然后根据就是用户使用的习惯来改变设计。第二点，考虑到人体功能学，也就是我说的你手指点不到的地方你去放导航有意思吗？没意思。然后 adjust placement for control， 这个就是说对于很多操控的按钮或者是导航或者是你需要 user 去 interact， 特别是 mainly 或者是 high priority 的 button 的话，我们需要适当的调整它的置放位置，因为那样更容易点到，就是这样。所以今天这节课的话希望对大家有帮助，还是那句话。然后下节课的话我会告诉大家已经有多少产品开始使用新的 navigation， 然后它的使用效果是什么样的，那比较 visual 的给大家看一下那个视频流程。